2024年，任天堂竟然出新硬件了，你猜是个什么？是个闹钟，还卖600块。不是，你们都没有手机吗？这个闹钟名叫 Alarmo Amiibo Mario， 都是 O。 有一件事情可能连任天堂自己都没有意识到，就是这个闹钟它竟然还能卖断货。本来就是只有 online 会员才能够买的这个闹钟，现在居然要抽签才能够买了，这难道是北京的车牌？但是大家放心，这个东西它不是限量的，明年年初任天堂承诺就会大量铺货，想买的都可以买到。那它这么火爆肯定是有原因的。 Alarmo 是一个非常任天堂的闹钟，不只是说它有很多任天堂 IP 主题，而且它还搞出了一些很有新意的可爱小玩法。见到后面那张床了吗？一会儿我们就现场试试，先开箱。闹钟是红白黑的配色，这样看有点像马里奥的帽子，这样看又有点像那个石像。闹钟的正面是圆圆的，但它的屏幕是方方的。看来任天堂这回在屏幕上又是省钱了。这样就算是放在桌上了，白色的按钮超大一个，顶部还有两个小的按钮，这里一圈是扬声器出声音的地方。整个闹钟不是特别重，但是它也没有那种轻轻的塑料感，但是它竟然是没有自带电池的，必须得连一根线。而且任天堂也学坏了，他也没有带充电头。哇哦，你一个闹钟都已经卖600块钱了，居然还省着点钱。插电，点亮，按下按钮，哦，亮了，还有彩色的灯，了不起啊，居然是有简体中文的，很棒，点个赞，点赞。左边的按键是返回键，24分，设定好了，马里奥的字体。旋转按钮可以调整音量，上来就是马里奥的音乐，朝屏幕挥挥手吧。哦，可以顶出金币耶，好可爱的设计。它有一个运动传感器，它会在自己面前的一个扇形区域里面感应到你的左右和前后运动，以及像招手一样的微小动作。接下来的设置都必须要到床上进行了，所以公主跟我一起上床吧。我真服了你了，任天堂。到了床上以后，它就会让我们配置感应区域，要选择床的宽度、闹钟离床的距离，还有相对位置，要求还挺多的。最后把闹钟朝向床的中间就可以了。接下来就该配置闹钟本身了。目前 Alarmo 有5种主题，对应任天堂的 Big Five 5个游戏。首先是马里奥德赛以及塞尔达传说旷野之息，当之无愧。然后竟然是皮克敏4，不愧是宫本茂亲生的，虽然不火，但是还能够入选 Big Five， 但它真的很好玩。然后就是 Splatoon 3和健身环大冒险，首发竟然没有动森和宝可梦，真是太离谱了。不过之后这个闹钟还是可以联网更新这些主题的，下一波就是动森和马车巴了。希望宝可梦也可以早日加入闹钟大家庭，一定很有趣。每个大的主题下面又分别有7个场景，分别对应游戏里的不同歌曲、音效和玩法。我们呢就选旷野之息的第一个场景好了，冒险的开始。强力起床模式，设置时间，开始睡觉。这就是第一阶段。快睁开眼，林克。在所有铃声场景里面，这个是最有沉浸感的，意外的很合适。这个阶段画面中会出现一个圆形的图案，同时会放一段相对激昂的音乐或者是语音音效，都是游戏里面出现过的。这个时候你听到声音肯定会做一些动作嘛，比如说翻身啊、动胳膊、动腿，只要动就算是做了一次攻击，闹钟就会发出一个对应的受到攻击的音效，连续几次就可以把这个圆圈干掉了。干掉以后就是第二阶段，这个时候闹钟会放一些稍微舒缓的音乐，给你一些喘息的机会。如果你做了一些小动作，闹钟上的铃刻也会跳起来。这个过程呢不长，3分钟以后你如果还是没能成功起床，它就又来一次第一阶段加第二阶段，每3分钟一趟，一直持续到第20分钟。这个时候闹钟看你还没有起床，就会进入非常刺激的强力叫醒模式。
这个就是大家期待已久的守护者叫起床，虽然没有真正的激光，但是上面的按钮会发出很有威慑力的红光，还挺帅的。这个呢是必须超过20分钟不起床才会触发的，声音非常大，很吵很吵，我不相信有人这个时候还能不起床。这时候如果你成功离开床，它才会停止攻击，同时还会放一段庆祝的音乐。你不要想着可以溜回来睡回笼觉哦。一个小时之内，如果你回到床上，哎，它又会开始叫了。把它拍掉，需要选择一次确认，这个过程绝对也确保你已经醒了。刚刚我们展示的就是一套完整的叫醒服务的全部流程。目前内置的5个游戏，各自分别有7个不同的场景，相当于一共有35种不同的常规叫醒的声音。而像刚刚的守护者那样的强力叫醒模式，每个游戏都只有1种。塞尔达就是守护者激光，马里奥是大战酷霸王，皮克敏是 BOSS 音乐， Splatoon 是比赛只剩1分钟的倒计时音乐，健身环就是朵拉宫。都是每个游戏里面最让你紧张的那个角色和声音。强力模式是可以选择不打开的，以及所有场景里面的音乐和音效我都放在片尾了，大家可以看一下。除了叫醒，作为一个有点智能的闹钟，它还有一些其他的功能，比如整点报时，播放助眠音乐，以及睡眠中的活动记录，整的还挺全乎的，甚至让我觉得一个闹钟卖600块还挺合理的。好，虽然我没有换衣服，但今天已经是第二天了，我把 Lamo 带回了家里，真的体验了一个晚上，又有了几个新发现。首先它放在床头真的太漂亮太可爱了，你喜欢的游戏角色可以一直在床头陪着你。其次我发现叫醒我根本就用不到什么强力模式，这闹钟嗓门是真的很大，随便发出几个音我就能完全醒过来了。能挨到守护者登场，要么你就是睡眠质量真的很好，要么你就是第三个比较致命，我发现我好像不太能够接受把自己喜欢的游戏里面的音乐和音效当作是闹钟，这会让我对他们感到很烦躁，我还是更愿意用我讨厌的声音来叫醒我，比如这个。最后由于 Alamo 没有摄像头，所以它无法区分多个生物的动作，所以会导致宠物可以帮你打怪。如果你的床上不止一个人，那么 Alamo 就会吵到你们所有人都离开床为止。干嘛呢？我们排练呢。排练？排练有你们这么排练的吗？嘿嘿，只有单身的人才能够使用可爱的 Alamo， 不愧是你啊，任天堂。
Thank you.
Thank you.
哦，看见门了，试着交往很好。也可以朝向左右发射空气炮哟。好，很好，感觉很棒。好，变身战斗进行攻击，但放心吧，变身战斗的话就交给我吧。作为热身，先击倒那家伙吧。连环剑，很棒的，太棒了！动动身体果然很棒哎。做很棒哦。
与选择技能。很开心呢、哦，战力！来吧，选择技能吧。请选择技能。选择技能攻击吧。请选择技能。劈腿，高举双臂扭腰。选择技能攻击吧。甩手，很好，太棒了，动动身体果然很棒哎。